我给你台阶下哦，我想要上去。I just wanna be with you, I just wanna be with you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噗兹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米。又来到了我们的 Costco 大食挑战。哦，今天要挑战什么？我们今天要挑战是马铃薯饼。马铃薯饼，就是薯饼那个薯饼吗？是啊，就是薯饼那个马铃薯饼啊。好，因为我个人非常喜欢吃薯饼，薯饼的话，我只喜欢吃麦当劳的早餐。那是蛮好吃啊，不过我不会常去吃它。当然不会常去吃它，那么贵。是啊，所以我们想说，既然在外面买薯饼这么贵，我们就直接买一整条拿来炸。对，而且重点是我们这次不只要挑战一条，我们要挑战的是总共是3条的马铃薯饼。对，一整条有20片。对，虽然我们有3条加起来60片，但是我们今天想说就挑战50片就好。对，一个整数的概念。剩下10片的薯饼，我们会有其他的功用在其他的影片中，所以说敬请期待咯。所以我们今天就是要来挑战吃 Costco 的50片薯饼，而且它看起来超大一片，光看这样一条就知道到底有多大了。一整条有1.2公斤哎，所以我们基本上是要吃大概3公斤的分量，哪吃得完啊？所以这才叫挑战啊！哇，这个感觉有点难啊，所以我们才要来挑战看看。我们就马上拿去炸，接着就开始我们的挑战喽。Let's go！ Tomorrow. 我们的50片 Costco 薯饼终于炸完了。哇，你不跟我说，我还以为这是什么薯饼塔，是不是？对啊，人家白色巨塔，我们薯饼巨塔，真的是有够夸张的，总共7层啊749层啊，真的是超多哎！我们光炸这50片薯饼就花了我们半个小时之久，对，就是超级大的一个工程，感觉下面的薯饼已经要被上面压烂了，因为太重了，你知道吗？就很可怕。光这一盘就大概3公斤了。对，这盘足足有3公斤这么重哎，真的超夸张的。想到我们2个要把这个吃下去，我觉得今天的挑战应该很容易失败哎。对啊，还是挑战看看，反正我们一人25片嘛，先看谁有没有办法先吃完，那个人就获胜。我们就先从原味的开始试吃好了。我觉得要夹25片这个，我觉得等下手会酸死。真的。还是脆，还是脆。我的炸功了得啊，它就是很普通的那种炸薯饼，但是就是好吃。毕竟它是 Costco 的薯饼，所以说它不是什么真的非常非常特别的薯饼，大概就是一般的水准这样。今天我们不是来享受它，今天我们是来挑战它的。我们先蘸一下番茄酱好了，我觉得炸物跟番茄酱也是绝配，真的。薯饼跟番茄酱也是超配的一个组合。对，因为你吃薯条就是要沾番茄酱，你吃薯饼一样也要沾番茄酱。那我们来加胡椒盐吧。哦，我该打喷嚏了，被胡椒盐弄到。跟各位说一下，这个小模仿的那个蓝色椒盐粉，真的是没什么椒盐味啊，只有胡椒粉的味道，对啊没有胡椒盐的味道，真的是在骗人呢。我们第1片已经试吃完毕了，我们等下就会快转带过剩下的48片。你可以留着晚一点吃啊，没人叫你现在吃。他妈的，晚一点我也不会想要吃它。各位，我目前到现在我吃了15片，那这是第15片的最后一口。那小米小米吃了几片？自己说。我吃了20片。你放屁！你吃了12片啊！太饱了。我先把我这口吃掉，我们再来说。说什么？不用说了，我不想再跟你讲话了。投降啦！投降啦！我只能说，哇，好饱！太扯了，这完全吃不下。我快吐了。其实我大概吃到第8、第9片的时候，其实就觉得有点恶心了。我也差不多。对，然后后面这几块我吃到第15块，真的是靠意志力在吃，而且相信各位也看得出来，我速度越来越慢了。说不出来，就是很腻很腻，应该就是因为是油炸的关系吧，加上它应该是马铃薯的关系，所以它就是更容易有饱足感。真的吃了几块之后，就马上就快不行了，快吐了那样的感觉。我也是已经用意志力撑到第12片了。
所以我们总共加起来吃了27片，还剩下23片啊，完全顶不住啦。是完全我再一口都不想再吃下去。我就是看到它，我就是想要吐的感觉。所以我们这边要很遗憾的说，我们今天的 Costco 薯饼挑战失败。不过我们还是不会浪费我们的食材，我们会把它分给别人啊，或者说就是自己慢慢吃掉。所以说，请各位不用担心，我们一定会把这些食材吃光的。以上就是今天的 Costco 马铃薯饼挑战计划。这个计划宣告失败，完完全全大败啊！也还好吧，我们也是吃了1又7/20条啊，还行吧。如果各位还有什么想要看我们挑战的 Costco 系列大食影片的话，请在底下留言让我们知道，我们有看的话都会马上挑战给各位看看哦。今天影片已经结束喽，喜欢订阅、铃铛分享都可以按下去。我们每天下午准时3点都会发布影片。那我们明天见，拜拜拜。拜。我给你台阶下哦，我想要上去。